这趟普速火车虽然说很慢，沿途几乎每个站都要停，但是它的环境卫生却是非常的好。不管是从座位到卧铺到洗手台到连接处，每个地方都是干干净净、整整齐齐的。今天我就从南昌站出发，给大家带来这趟车的全程行程记录。我负责拍，您负责看，点个小红心，我们来一起出发，探寻中华铁路，驶向诗和远方。大家好，我是广局曹段。现在是早上的6点半，为了乘坐这趟车，特地起了个大早。现在我要坐的这趟车开始检票了，7点20发车，乘客们正在排队检票。这是一个综合性的车站，普速和高铁都有。这个无柱雨棚看起来也是非常的不错。车站规模一共是7台16线。右手边的这趟车就是我要乘坐的。这趟绿巨人也马上要发车了，是南昌到厦门北的乘879次。我要坐的就是这趟车，南昌到玉山的快8722次。我上车以后发现我的座位是卧铺带座位的，人也不多，一个人坐一张床，躺着睡觉都没事。7点20，我们的车正点从南昌站发车了，正式的开启了我们今天的行程之旅。今天我的座位是反的，这样拍视频有点别扭，等一下我还是去硬卧车厢找个位置。现在我们正在通过的这里是莲塘。我们现在正在通过的是南昌南站。7点42，我们到达了今天的第一个停靠站象塘站。这个象塘站位于南昌市南昌县的象塘镇。不要看这个车站简陋，它虽然说只有2台6线，但是它却是一座1等站，因为它的功能主要是以货运为主。现在我也换到硬座车厢来了，找了一个顺方向的位置，这样顺着前进的方向拍视频看起来就舒服多了。我们现在看到一列工程车，好多铁路工人在施工，应该是进行大检修或者是大维修。这里通过的叫温家镇。8点14，我们到达了进贤站，在这里要停车5分钟。又看到有好多工人在施工。这款车型是塞拉门的。卧铺车厢非常的干净整洁，洗手台也很干净。这种环境卫生真的值得某些铁路局去好好的学习学习。8点45，我们到达了东乡站。这座车站位于江西省抚州市的东乡区，站台规模2台6线，是一座3等站。8点59，列车从东乡站发车了，继续前行。充电插口卧铺车厢才有。列车的时速115。这些田园风光看起来还不错，很好看。我们现在正在通过的是余江站。这个地方的风景好漂亮。旅客们，列车即将到达鹰潭站，下车的旅客请提前做好下车准备。下车时请注意列车与站台间的缝隙。9点28，我们到达了鹰潭站。这个车站的站台规模4台11线，现在每天有途经的列车76趟，有沪昆铁路、皖赣铁路、鹰厦铁路3条铁路在此交汇。9点36，我们从鹰潭站发车了，继续前行。
我们现在正在通过的是信江。9点52，我们到达了贵溪站，要停车4分钟。贵溪市是一座县级市，由鹰潭市代管。又看到了好多工人在这里施工，我估计这条铁路要进行大修或者大整改，要不然不会这么大的阵势。10点33，我们到达了横峰站，要停车6分钟。这个车站在上饶市横峰县的岑阳镇，站台规模一般是一座3等站。一列行包列车正在跨站，时速160。10点39，我们从横峰站发车了，继续沿着沪昆铁路前行，时速117。窗户外面那趟车是由南昌到无锡东的高15844次，对面是沪昆高铁线，和我们这条沪昆蒲苏线一起进入上饶站。上饶到上饶下车。11点09，我们晚点1分钟到达了上饶站。我们看到了上饶站，乘客基本上全部都下光了。算了，我也跟着下车了，就不往前再坐了。因为这趟车的终点站就是玉山站，前面不远，剩下1个站就到了。最后，我们还是一如既往的在站台上送别一下这趟车出站。今天的这趟行程到这里就差不多结束了，体验感还是非常不错的。上饶站我去年是来过这里的，在这里坐过高铁，也拍过视频。现在我就先找个地方去吃饭，然后我还要乘坐下一趟车到浙江去。我们下一个作品再见。